大家好，我是赛昆仑，今天为大家分享3条柬埔寨的新闻。第一条新闻：中国拟在柬埔寨建中医中心。中国计划在柬埔寨建立一个中医中心，为当地患者提供更多的中医治疗，同时对当地医生进行更多的专业培训。中医药专家组今年也已抵达柬埔寨，协助该国抗击 COVID-19 大流行。国家中医药管理局周五表示，过去10年，中国在国际推广中医药方面取得了显著成果。政府国际合作司司长吴振斗表示，全球中医药合作已扩大到196个国家和地区，与40多个外国政府和国际组织签署了中医药合作协议。他在新闻发布会上说，全国设立了30个优质中医药海外中心，中医药合作已被纳入16个自贸协定。中医药在全球抗击 COVID-19 大流行中也发挥了积极作用。他说，中国以多种语言发布了针对大流行的中医治疗方案，并举办了100多场有关该领域的直播活动和网络研讨会。吴说，他向150多个国家和地区介绍了中医药 COVID-19 治疗方案，提供中医药产品，并向有需要的国家和地区派出了中医药专家组。第二条新闻：超级台风诺鲁给柬埔寨带来大雨和洪水。水利和气象部发布了关于柬埔寨天气情况的通知。该部表示，起源于菲律宾东部的第16号台风 NORU 的吸收力将逐渐削弱柬埔寨北部的低压系统 ITCZ。预计2022年9月27日，诺鲁将接近越南中部海岸。台风将于2022年9月28至30日途经越南和湄公河流域、老挝和泰国，逐渐减弱至 TS 级、TD 级和低压。同时，2022年9月27日至29日，西南季风将在沿海地区增强至中至强。水利部表示，从2022年9月27日至30日，包括奥达棉纸、百威夏、纳塔纳基里、暹粒、班迭棉纸、拜灵、马德旺和菩萨在内的西北部省份将有中到强降雨，加之泰国的进一步降雨，可能导致各省的低洼地区和水稻面临山洪，并因溢出而泛滥。其他省份和金边将有小到中雨，除了沿海省份歌功和西哈努克将有强降雨，海上也会有大雨、强风和大浪。同时，湄公河流域集水区将继续下雨，可能导致湄公河水位持续上涨。同时，水利气象部也提醒有关部委、机构、地方和公众提高警惕。第3条新闻：越南从对柬埔寨贸易逆差转为顺差。2022年前8个月，越南对柬埔寨的出口达到往年同期最高水平。柬埔寨是第11大出口市场，占越南出口总额的近 1.7%。与去年同期相比，对柬埔寨出口增速较高 32.7%， 远高于 18.2% 的总体增速，即增加 10.29 亿美元，占对柬总增幅的 2.6% 以上。国家10个增幅最大的市场之一，超过10亿美元。出口到柬埔寨的商品数量相当大，在18种主要商品中，有10种超过1亿美元，最高的是钢铁7亿美元，其次是纺织品 6.53 亿美元，汽油 4.94 亿美元，纺织、服装和鞋类原材料 2.42 亿美元，化肥 1.8 亿美元，纸和纸制品 1.31 亿美元，钢铁产品 1.18 亿美元，动物饲料 1.11 亿美元，其他常见金属和产品 1.05 亿美元。在这些商品中，有石油、纺织品、化肥、钢铁等一批涨幅较大的商品。越南自柬埔寨进口规模较大，为迄今为止同期最大，占越南进口总额的 1.5%， 在市场中排名第11位。与相应的出口数字相比，进口的增长率和绝对增幅都相当低。在10个主要进口项目中，有规模较大的橡胶制品 10.79 亿美元。由于出口规模和增速高于进口，在与柬埔寨的贸易关系中，越南已从2021年前8个月的贸易逆差转为今年前8个月的贸易顺差。这次分享到此为止。如果您喜欢我分享的新闻，请您点赞、关注和设置小铃铛。我们在下一个视频继续关注柬埔寨。